神女在上，凡女叶静月自幼便被调换，流落民间。她回到承恩侯府不久，全家便遭奸人迫害，家破人亡。母亲被顾映雪暗算毒药，瘫痪在床；姐姐被二皇子萧炎糟蹋，不忍受辱，身披假衣，自坠城楼。三哥被叶伯简伙同他人陷害，疯癫度日；二哥遭人暗害，滚落山崖，尸骨不全。大哥更是被恶人万箭穿心，死不瞑目。而我被国舅柳承恩囚禁折磨，九死一生逃脱至此，还有奸人追杀，民女不求能逃此劫，只求神明替我讨还公道，让宵小奸恶之人不得好死。民女愿献上神魂，求神明成全。能逃去哪里？国舅垂怜于你，金屋藏娇，你还不识好歹，跟我们回去！你怎么忍心对亲生骨肉下此毒手？少说废话，你走不走？不走，干脆死在这里，免得我亲自动手。姐姐，好死不如赖活着。闭嘴！爹，你看姐姐不明事理还骂我，一个外师所生的野种，竟害我姊妹兄弟至此地步，我宁死也不会。坑死你！苍天无眼，神明不渡，天理何在？死了也罢，收拾干净，卖去配名。叶静月，你的遭遇无以知了，特许你重回承恩侯府，另赐神力于你，自雪前耻，拯救家人。这一世，你的仇我替你报。月儿，月儿，太好了，你醒了。许是路途劳顿，太过疲乏，刚才你突然就昏过去了，吓死娘了。回来了，回到了重返侯府的第一天。没记错的话，此时养女叶青青为了夺走母亲的宠爱，给我一个下马威，已经在府中准备用白绫上吊了吧？本尊另赐神力于你。神力？什么神力？不管他了。谁在说话？这里除了我和月儿没有别人，可月儿也没说话呀，是我耳鸣了。娘，女儿好想你啊！娘也想你。既然重回侯府，我绝不会让任何人伤害娘和哥哥姐姐们。恭迎夫人、小姐回府。不哭了，到家了，回来了就好。姑母，表妹脱去了粗布麻衣，换上小姐妆容，清秀了许多。月儿，这是你表哥镇国公世子，就是他帮我找到你的。表哥安好。表哥还是那么拘谨，真是月儿的生变，这是上天的补偿吗？那就让一切都重新开始吧。侄儿，你去花厅稍后，晚上家宴为月儿洗尘。月儿，你和青青都是娘的女儿，你从小流落在外，如今回府，所有你该有的一切，娘都给你预备好了。娘是对我和那个养女一视同仁对待了的，真的会这样吗？恐怕等一会儿听叶青青悬梁的消息，就要把我一个人丢在大门口了。我将因此沦为侯府上下的笑柄。月儿，不管发生什么事，娘都会站在你这边。但愿如此。夫人不好了，二小姐她想不开上吊了。二小姐说自己鸠占鹊巢，竟是养女，可怜自己孤儿身世，轻轻的。果然，这就要丢下我不管了。当初还不如不跟着娘回来侯府。二小姐现在身边有人吗？想必你发现她要上吊，已经阻止她了吧？我看她也不过是怕自己失了宠爱，要闹一闹。待我忙完再去看她。可是小姐哭得寻死觅活的。是的，夫人。月儿，走，娘带你去你的院子，娘亲自给你挑的，阳光最好。院里还有一棵桂花树，秋天的时候满院香香。
小姐，夫人不理咱们。什么？叶静月，你算什么东西？还敢跟我抢身份？让你看看我的手段！我不想死了，小姐，来人，来人！你是真想我死吗？个蠢货！小姐，我这就去找人。蠢货，居然自己跑了！青青都悬梁了，你这个当娘的都不去看一眼，心怎么这么硬？走，跟我去看青青。侯爷，这是月儿，我们失散多年的女儿。我的女儿只有青青，谁知道这个乡野村女是不是冒牌货？想攀附侯府，想得美！当然，你只认叶青青，因为她是你的私生女，爱屋及乌吗？侯爷，月儿是我的女儿，不是什么乡野村姑。如果你怀疑她的身世，也可以彻底查一查。侯府的嫡女为何会被人贩子抱走，又为何会用青青替换？不可理喻！月儿怎么会知道青青的身份？难不成是真的？娘，我们走吧，今天还有好多事情要做。刚回家里，哪有什么事？我怕全都告诉娘，会吓到你。你是不是傻？让你拖着我的脚，你把我扔在这儿去叫人帮忙。来来来，你自己试试，你上去吊一下，快点上去！别着急，再吊一会儿。哎呀呀呀！小祖宗，你这是干什么呢？谢谢侯爷救我！不活了，我就是不想活了。我还当是谁呢？原来是映雪。娘，你娘没来，我去找她。这要我怎么开口问呢？假若青青的身份真的是侯爷的私生女，静月又是怎么知道的？哟，这就是我那失散的外甥女月儿吗？叶青青的生母来了，看来这是娘没去看叶青青，她来兴师问罪了。蓉姐，你干什么？就是她从小骄纵叶青青，否则叶青青也不会嚣张跋扈、寻死觅活。干什么？打你！青青是你什么人？什么人？你说什么人？你是我堂姐，青青自然是我外甥女啊！你还知道？那你害她，害她！我宠她还来不及，你那是宠吗？你就是害她！月儿刚进侯府，青青就寻死觅活，这不是你骄纵出来的吗？我的女儿被你娇惯成这样，你说你该不该打？娘终于威武起来了，这才是镇国公府嫡长女该有的霸气，最好让她跪着听娘训话。你给我跪下！蓉姐，让你跪下！骄纵子女，是我们顾家家训吗？镇国公府承恩侯府，哪一条家训允许这样养育儿女？罚你1月例银，抄写家训3遍，抄不完不许出侯府家祠。还有，把青青也叫上，一起反省。坏了，还没见到三哥，再不见他就来不及了。侄儿，你三弟明澈呢？他知道月儿今日回府，为何还不见他来花厅？侄儿听闻今日明澈要前去郑尚书公子的酒宴赴约，怕是已经去了吧？不好，去，快去请三公子过来见见妹妹。娘，我妹妹呢？真是个可爱的妹妹，白净标致。拿着，三哥送你的见面礼。谢谢三哥。全京城都以为他是作威作福的小霸王，没人敢惹他。谁能懂他心地醇厚、善良真诚？是这个妹妹的心声，难得有人懂我。月儿妹妹，一看就知道你是我亲妹妹。看，表哥，她跟娘长得多像，比青青那刁蛮样讨喜多了。你放心，以后在府里，哥哥保护你，绝对不会让你被别人欺负。谢谢三哥。其实吧，本应在家吃饭给你洗尘，但是不巧多日前订了酒宴，不去不妥。改天吧，三哥单独做东，补上你这接风洗尘宴，可好？三哥，今晚会下暴雨，还是不去为好。哪里有雨，云都没有。难不成妹妹还有观天换雨的本领？表哥，虽说这酒宴当初没有请你，但这会儿我做主了，不如晚些时候你也来天香阁小酌饮乐一番，可好？不了不了，我还是在这里陪陪姑母吧。丢妹笑什么？别是以为我跟明澈一样，整日不务正业。我劝你也不要去了，丢妹刚回府上，你这当哥哥的
给妹妹留下个什么印象？哎，与朋友交往，自然少不了这些。侯府的儿郎不拘小节，而且近日天香阁来了名新乐师，懂得江南音律，我也是去长长见识。三哥真是一说玩乐就有兴致。明澈，你表哥可跟你一样？表妹一定是误会我了。你要去便罢，别拉着我给自己开脱。月儿妹妹不要误会，其实我不胜酒力，极少参加酒宴。表哥跟我解释什么？难道是在乎我对他的印象吗？好，我自去便罢。你就好好陪陪我娘，还有月儿妹妹。三哥，不要去！明澈，妹妹拦阻是想与你多熟悉熟悉，你何故非要出门呢？倒是我赶你出门不妥了。明澈，别去了。明澈，还不快去，让人家等你，失了我们侯府的礼数。好，妹妹，哥哥明天再带你逛京城。急死我了，这可如何是好？你今晚若是去了，明天就不可能带我逛京城了。快去吧，一个不知哪里来的野丫头，还没那么大面势，驳了郑尚书公子的脸面。哎，其实郑少林还真没我妹妹面子大。快去！不能去，有人联合起来，今夜要做局害你。真的假的？那我反倒要去看看，究竟是谁要跟小叶为姻的。那我走了。三哥，不能去啊！明澈，你给我回来！不许出门！完了，我现在就算陪着三哥，也不会让我出去啊！侄儿，你去把明澈给我追！三哥的性格，谁也追不回来的。这家宴再好，也不如京城的场面。要我看，月儿是吧？你是叫月儿吧？不如跟着你三哥和表哥一起去见见世面吧。好的，爹爹。娘，可要照顾好自己啊！从现在开始，任何人给你的饭食和汤水都不要吃，除非自己做的。这究竟都是怎么回事？究竟会发生什么？表妹怎么也追出来了？莫不是要与我们同去？好，不行，天香阁不是女孩子可以去的地方。顾不得那么多了，也没法跟你解释。难不成表哥怕我坏了你们男子的风雅之事？非也。既如此，我再去备马。恐怕来不及。静月不会骑马。表哥，快走吧，迟了不妥。他心跳的好厉害，不，好像是我的心跳。等下追上明澈，要好言劝说，不行就随他同去，伺机带他离开。难不成你也知道今晚会发生什么？金月，不知为何，你今夜执意阻拦明澈赴宴啊？今夜我有不好的预感。预感？说说看。今夜三哥会跟人动手，伤到自己。这不用预感，明澈可从来不会容忍任何招惹他的人。这天香阁果然气派。谢谢表哥，今晚若是能带他离开便罢，若是带不走，有表哥在，应该也不会出事了。表哥倒是轻车熟路，平日没少光顾这里吧？官场应酬，逢场作戏，逢场作戏。你看，明澈的马还拴在那里，没牵去马厩看管，应是刚刚进去。我们快走吧。你随我进去，若有人阻拦，便在花厅等候，不要乱走。公子，这位小姐是公子何人啊？婢女，贴身服侍。怎么，进不得天香楼？非也，公子的人便无碍了。侯府三公子刚进去吗？是的，在2楼水云间。来人，引顾公子入场。顾公子，许久未见了。风月酒肆，真不是女孩子该来。表哥还说不常来，门内门外无不相识。妹妹随你而来，确实不妥了。表妹，你少说几句，话那么多，哪里行？公子这边请。达官显赫出入之所，果然不同寻常。叶公子到。哪有危险？妹妹不是胡乱编排的吧？为了留我在家一同吃饭。三公子驾到，快请上座。请。
听说天香阁的新歌姬名为红袖，何时能邀来天香啊？明澈，你消息还真灵通。刺客不识面容，只认位置。等下要找个借口让三哥和郑少林换个位置，方可避祸。顾公子到。表哥，你怎么来了？怎么，你邀我前来，自己反而忘了？郑国公府世子大理寺少卿顾公子竟然也被明澈兄邀来，有失远迎，还望赎罪。这位是世家公子饮宴，不必拘礼，侍女随从罢了。这可怎么办？刺客恐怕就在蒲虫乐手之间，这歌姬无德也有嫌疑。明澈今夜怎么突然带来了顾公子？这事还能不能办？奴婢还有一曲幻影之舞，公子可愿赏乐？三哥小心啊！表哥倒是正襟危坐，视若不见一般。不好，这是陷阱！这剑舞也妙。与我并肩作战，跑什么跑？报官，来路不明刺客夜袭郑国公公子、成安侯公子，这事儿的幕后主使，我要彻查到底。有惊无险，逢凶化吉，太好了！三哥有点帅，表哥无敌帅。母亲独自在家，我得赶紧回去，恐怕是祸端接连不断，母亲不知道是否还有危险。这里有我料理，表哥，你送玉儿回府吧。母亲，女儿知错了。吃饭吧，别哭了。我们母女一场，纵使你身世不明，任性哭闹，只要还认我这个母亲，自不会亏待你。娘，先吃饭吧。既然月儿妹妹和表哥都去找三哥了，晚些时候自会回来。家人告诉青青的吗？月儿说设局之事，还有这对父女的关系，究竟从何得知？月儿临行出门，又让我提防。娘吃一口吧，还在生女儿的气吗？你自己吃。蓉姐，妹妹知错了，姐姐莫怪青青，也不要再恼火我对她的骄纵了吧。你不是应该在祠堂里抄写家训吗？一日又抄不完，明日再抄可好？姐姐没胃口吃饭，喝碗汤也好啊，尽是滋补养颜食材。我问你，当年我产下月儿之日，你也在府上产后调养，月儿被接生婆子换给了人贩子带走，那青青又是从何而来？你当年被贼人掳走，回来便已有孕，为避人耳目闲言，我听侯爷劝告，留你在侯府，怕你有孕之事外传，不敢请医生打胎。你生下孽种后送去逆歇，这也是你自己的主意。蓉姐，当年之事莫再提了吧。姐姐对妹妹的恩德，妹妹永世不忘。当年你诞下月儿后，我们发现月儿不见了，生怕你忧伤过度，私下打听寻找，才找到近日所生的女婴，也就是青青，这才隐瞒了这些年。这么说，你们也是一片苦心了。娘，你养育我这些年，我没有别的娘，只有您是我的亲娘。我不想知道谁是我生身父母。你不想知道，但我想啊。姐姐，当年那户人家早已经收了银钱，远出他乡，无处查找了，是吗？那好，那就不查了。姐姐，汤快凉了，喝点吧。姑母，明澈要晚点回来，您放心，她很好，不会。月儿回来了，正好，姨娘煲的汤，你也喝一碗吧。好你个毒妇，这么快就要对我娘下手了？汤里放的是慢性毒药，母亲服用7日便会失声变哑，中毒瘫痪。月儿，给青青也盛一碗。姐姐喝汤。
这是专为您煲的汤，食材熬切，我哪里配得喝？哦，那青青喝，他总配的吧？喝吧。娘，您是不是信不过姨娘啊？她青青，姐姐让喝，那我就喝吧。好喝的很。京晨啊，明日你再来府上，姑母有话问你。今晚就别在府上吃饭了。姐姐，怎么回事？我怎么浑身奇痒无比？快帮我叫个医生！你害人的时候怎么不打听清楚？你用的材料和你用的香粉相冲，自然会有次反应。月儿懂得还不少。青青，去吧，给你姨娘叫个医生看看毛病。多事之秋，陈年旧事翻出来，不知这背后还有多少事端。京晨啊，有些事上不得秤，不上秤不如一根鹅毛重。若上了秤，恐怕要压破天。你要留意。月儿，你先回去吧，我另叫锦绣给你送宵夜过去。吃罢了，早些休息，明日再续。你和月儿是表兄妹，虽说是自家人，但还是男女有别，往后要留心。侄儿先回了，明日再给姑母请安。好侄儿，你们年轻人眉目之前的一举一动，我都看在眼里。不是姑母要干预你们年轻人之间的情愫，而是你们真实身份，月儿恐怕高攀不上啊。幸亏我拜好解药，只是这奇痒无比的药效从何而来，尚不知晓。娘，依我看，往后是没有好日子了。从那个村姑进门开始，我娘她就不信任何人了，一定有蹊跷。那我们怎么办？怕什么？不还有你爹吗？这些年他的嫁妆也差不多都到了你爹手里。我们谁？郑家公子今晚被刺客伤了命根子，这事儿怕是要闹大。你俩商议事情，不要背着我。郑尚书若是知道侯爷和郑家公子合谋，会不会朝堂上找老爷麻烦？你懂得这背后另有布局，若是知道了，也不敢言语。我是担心调查起来会顺藤摸瓜，我就要自己顶下所有罪责。爹，你说郑家公子伤了命跟头，叶静月回府也到了及笄之年，自当婚配。若是早点嫁出去，这就少了个碍眼的祸。正好把她嫁给郑家公子，这一嫁一箭双雕，送瘟神出门结郑家姻亲，爹爹在朝堂上不就多了一个盟？也是个良策。宁雪啊，这事儿得你去跟郑家家母言说。我倒是和他有些旧识。今夜动静太大了吧？父亲都知道了。叶明彻把案子交到京都府，牵涉到你，人家早已报之于我。孩儿不孝，让父亲担忧了。此事背后是否还有其他隐情？刺客究竟是冲着谁去的？不知是否还有隐情。孩儿在现场，刺客出手便直刺明彻。事情调查清楚之前，你不要擅自离府，免得再出事端。记住，你可不能与那些世家公子一般，有任何授人以柄的不良做派。谨遵父亲教诲。只是明日姑母还要详问事情，有关刚回府的表妹。那便去就回。有些事我不便知晓太多，你也不要与我讲，你也早些歇着吧。没想到回府第一天就与从前大不一样。原本他们给母亲下毒是7日之后的事情，看来一切都随着我重新回来发生改变，恐怕还有超出我预料之事将会发生。小姐在想什么？你是母亲最信赖的人，侯府中上下事务也都知晓，奴婢略知一二。那便更是要处处小心，照料好我娘。上一世娘亲病倒后，你便被渣爹轻薄，你誓死不从，投了井，最后连套像样的棺椁都没有。这一世，但愿我能帮你们逆天改命吧。今日怎么不见大姐？您说的是云瑶小姐吗？她前几日回府，听闻夫人亲自去接您，遵老夫人之命，返回静心庵祈福去了。又说是二皇子即日要前往静心庵还愿，庵内需要懂礼数的人预备。这么快吗？二皇子轻薄姐姐害死姐姐，本是半月之后的事。不对不对，一定有蹊跷，一切都改变了。上一世我无暇顾及这些霉运背后的因果缘由，这一世我可要搞清楚渣爹坑害家人背后究竟还有些什么原因。夫人，静月小姐一早就出了府，留下字条，请您过目。难不成云瑶也有危险？这女儿回来才第2天，怎么行事像是未卜先知一般？姑母，昨日不及禀报，当年那个产婆已经找到了，就在城西的巷子里。我已经派人昼夜盯着保护。表妹回来的消息，恐怕很快也会。家贼难防，也没办法。那封写给我的信查到了吗？从何而来？他又是如何知道当年静月被抱走替换的事？时隔多年，旧事重提，又是何缘故？写信的人是城外一个老妇人找人代写的。那个老妇人的女儿在顾府当差，就是映雪姨娘的母亲常氏的府院。他们知道的这么多吗？还没查清为何旧事重提，姑母再容我些时日。顾映雪本是我和你父亲的二叔庶出的女儿，按说她母亲常氏也当感念我们待他们不薄，不当害我。但若是当年一切都是蓄谋而至，今日才东窗事发，这告密者怕不只为了得利或者报复那么简单，而且还不敢露面。你再追查下去吧，不要惊动太多。姑母还有什么疑虑和顾虑，尽可明示给侄儿，免得侄儿做事不够周全。你父亲贵为镇国公，我们世系豪门，不知多少人想扳倒我们顾家，而且朝堂之上伴君如伴虎，国舅一脉与你父亲貌合神离，波谲云诡啊！你自小心便罢，凡有事情报与我听。
你若无事，去一下静心庵。静月一早留信说自己一个人出去了，我不放心。也不知我那个妹妹长得可是标致。云瑶小姐，老身四处寻不见你，你倒是在这里躲清闲。皇子还愿，本当有宫中内务料理布置，怎轮到我们预备？我哪里晓得，二皇子派人来讲，特意点名留你伺候，你照做便罢。随我回去。罢了罢了，你且自处，富家千金，干不得粗活，打扫擦拭之事，我们自己料理便罢。尔等何人，敢扰皇家佛门清净之地，速速离去！小娘子长得如花似玉，独守这尼姑庵内，岂不可惜？不如爷们儿们帮你排解一下寂寞，可好？救命！来人啊！有贼人闯入！救命啊！住手！苍天之下，朗朗乾坤，尔等宵小竟敢造次，还不快滚！谢贵人搭救，敢问可是殿下？云瑶小姐，如今我搭救于你，可有甚好处？殿下若对小女有意，大可到侯府再议，何必如此呢？你是说让我上门提亲吗？你也配！玩个侯府千金而已，你还想嫁入皇家？殿下所为有失宜德，辱没皇家尊威。若殿下执意如此，小女从了便罢。但清白已失，自当自坠城楼之外，让天下人为我昭雪冤屈。从了便好，后世谁会在意？姐姐，我来救你。你又是何人？敢坏本皇子好事！姐姐快走！不行，我怎能丢下你自去？姐姐，承恩侯哪来的你这个女人？若不是我及时赶到，恐怕你这逆天的祸害真要得逞。来人啊，把这两个小妮子给我拿下！这两个小妮子给你们玩了，老子没了兴致，以后再换别家。上！表哥，你怎么来了？月儿妹妹叫我来的。表哥好身手。二皇子，今日之事当没发生过，可好？你也配跟我谈条件吗？给我一个不留，毁尸灭迹！谁敢伤我妹妹，我要到御前写血书告状。殿下，天子脚下如此作为，若是陛下知道今日之事，您恐怕要被圈禁了。你敢？你以为你说什么，皇上就听什么吗？小女愿以自身清白向陛下禀明实情。好，真的是开个玩笑。好了好了，今天的事情没发生过，你们都走吧。殿下，不该跟我姐妹两个道歉吗？你不要，给脸不要脸。殿下要是不肯道歉，恐怕我们还真走不了。玩笑开大了，惊扰了。我们走。表哥，你没受伤吧？没事，无妨。哈哈哈！等我们把你们两家彻底废了，再把你们两个关起来，慢慢玩。殿下今日实在不妥呀！臣闻得此事来不及前往迎接，万一殿下有什么闪失，也是国事啊。你是有过错，不过不是救驾不及。承恩侯府什么时候多出来了个丫头，不早点禀报？我也是才得知此事。承恩侯早朝下来报之于我，他爹，亲爹，是亲爹吗？谁知道呢？不重要啊，是不是真的流落在外都难说。还有隐情，所以这个镇国公嫡长女，还有他们一大家子，突然弄了个女儿回来，要干什么事情？你也没盘算明白。承恩侯叶伯简也没想清楚，老臣只得步步为营，小心观察。一个黄毛丫头，能搅动朝堂吗？怕是不能。可是万一陛下哪天商议立储，恐怕顾家的女儿们一定是皇子妃的人选。我看父皇还没有这个打算。先皇后死后3年才册封母后为皇后，太子之位谁提谁就被贬官复闲职。你安排上书的那几位，现在都还在老糟衙门混饭。陛下越是不着急，殿下越当行事谨慎。好了好了，我知道了。那我也需要有人陪伴。请容臣下从长计议，一直在给您物色合适的皇子妃。这话我听够了。不是怎么着，嫁给我难为这些大臣了吗？嗨，陛下不立储君，这些人是不见兔子不撒野。那我哪天自己找父皇去说。你退下吧。我听说郑尚书家的公子昨夜被刺，可有此事？皇城里哪来的刺？这事儿也有蹊跷，我正在派人暗查。殿下还是别操心这些琐事了，有空多在陛下面前尽孝为妙。我可不敢。父皇整天问话考试，我答不上来，岂不反成笑柄？算了算了，你也帮不上忙，我累了，你退下。今日之事，
不要外传了。若是民间纷扰，权且无碍，可这是皇家颜面，我们切不可擅自做主。爹爹那边呢？要不要说？我的傻三哥啊，昨夜的刺客就是爹爹派来的，郑尚书知晓与否尚未可知，那郑少林可是一清二楚。怎么了？你们看我做什么？我看还是听娘的吧。昨夜的事情恐怕已经传开了，妹妹回府的事情也是藏不住的。明澈，你不要追查太紧，我在大理寺伺机询问便罢。若万一牵扯出一些隐情，我们没有准备，便不妥。还得是表哥想得周全，渣爹伙同郑公子找刺客，背后确有隐情。算了，只是我知道的不多，只是没法讲给娘听。长辈们的恩怨，晚辈如何开口？看来真得找机会跟他单独谈谈了。可若告诉他我能听见他的心声，他还会知无不言吗？娘有什么秘密，跟我的生死有关，我得找机会刺探刺探。应该不只是有我听得见吧？这妹妹也太神了吧！娘，不用担心我们嘴严，不会乱讲。我的天哪，可你心里想的是一点藏不住啊！见过娘，见过哥哥姐姐。你们在谈事情吗？那我先回。要不云瑶姐姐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今天的事情不知道她知道多少。想她素日与二皇子并无接触，应该无辜。姐姐这医师怎么……劳你操心了。这都是吃什么药了？怎么一下子都吓人？夫人，郑尚书家夫人来访，带来许多礼物，说是有事相商。来得这么快吗？昨天才废了那地方，今天就来谈婚事，这也太没有轻重缓急了吧。云瑶、静月，你们回避吧。京晨，你回府吧。明澈，你昨晚在场，也不便露面。是，我自己去便罢。老爷退朝后回府了吗？还没有。老爷回来通报我一下。蓉姐，尚书夫人这是何故啊？一点薄礼不成敬意。承恩侯府和郑尚书家素来有故，明澈与你家公子更是情同手足，何必居里客气？蓉姐，这不是您家姑娘也到了该一拼的年纪，郑尚书家公子也已到了成婚年纪。我明白了，是你做的这个媒，可是要谢谢妹妹了。这美意，咱家必定重谢。只是我今日听说，昨夜郑公子在天香阁品茶，却遭贼人袭击，可有此事？你也听说了，不是冲圈子来的。哦，那是冲谁呀？咱也不知。好端端的出了这些个祸端，那可曾受伤？皮外伤，不碍事，休养几日便好了。只是我这女儿暂且并未打算出阁，怕是要驳了您的美意了。先定下，再谋吉日亦可。也罢，闺女都是要出阁的，两家也是故交。但像我们这样的门庭，出阁前两家过聘过经帖，也要请太医给孩子们查验一下身体康谈与否，不是小门小户的嫁娶啊。媒婆说定，父母之言就议定了。那是自然。亲家母，不如看看我带来的聘礼。我可是镇国公府嫡长女，尚书夫人也是懂礼数的，就不必看了。那倒是好，那此事便定下了。定下了。今日府上还有事情，就不留您走错了。来日送过更帖，再议吉日。好好好，映雪，送尚书夫人。看我说的没错吧？一定会答应的。只是犬子受伤，怕经不起太医诊查呀。只要给够银子，太医怎么说，还不是你说了算。也罢也罢，只是我总觉得不对劲儿啊。你就等消息吧。姑母，我可是亲眼看见郑家公子被伤了5肢，您怕不是还有什么计划？表哥怎么这么实在，真是个呆瓜。表哥，我娘的小女儿究竟是哪个？玉儿妹妹吗？不是吧，眼下承安侯府的小女儿可是青青妹妹。你们几个偷听，还不快走！蓉姐，真不看看郑尚书家的实力？你命人搬回你屋内吧。谢谢蓉姐。不是蓉姐，这是聘礼的一部分，怎么能给我啊？顾映雪，你明知尚书公子受伤，5肢不全，你还为月儿说媒，你安的什么心？你可知，若月儿嫁入郑家后发现此事，镇国公府奏明圣上，你这主使是何罪愆？尚书大人举家也将我也是好意，我怎么知道他家公子？真不知吗？那你殷勤的什么劲儿呢？顾映雪，你若不认也罢，青青是你什么人，我早已经调查清楚。不如这里就你收了，明日我派人送去青青的更帖，另谋吉日成亲，可好？青青是我什么人？她是你的养女。她不止如此吧？
我的亲娘啊，你也太霸气了！这么快就要收拾他吗？不留着继续搓磨搓磨再赶出府吗？你若还是不服，不如等叶伯简回来，当面对质对质。蓉姐，你若执意如此，那便对质对质，不能信口雌黄，辱我清白。我并没说其他呀，什么清白？你这是不打自招，承认青青是你和叶伯简的女儿了吗？来人啊，把她给我关进家祠，不许出来。等老爷回来后再行处置。顾映雪，我万万没有想到，这些年来我待你不薄，你竟恩将仇报，辱没门风，欺上瞒下。现如今月儿回来了，我定要将所有陈年皇室彻查清楚。去，把叶青青也给我带过来。娘，青青啊，今日正尚书府上来提亲，想和我的小女儿喜结连理，你可愿意？娘，女儿年纪尚小，还未曾在父母膝前尽孝，不想早嫁人。可我听说郑公子仪表堂堂，知书达理，前途不可限量。娘，女儿不嫁。为何不嫁？这事我已替你应承了，明日便送庚帖。娘，是不是月儿妹妹回来了？我便碍您的眼了。从小到大，您手心里的掌上明珠，一夜之间就如此急着赶出门了吗？娘为你找一户好人家呢，况且订婚又不是出阁，还有10日呢。可是那郑公子昨夜被人刺伤。哦，原来你也知道了。所以顾映雪说媒，你是知情的，那就是要害月儿嫁个废人喽。娘，女儿错了，女儿就是嫉妒妹妹得您宠爱，我怕日后……别哭了，哭得我心烦。事情我已经答应了，你拒绝不了。娘，若是如此，女儿死了便罢。小姐，这是何故啊？快想办法叫老爷回来。你走，回去收拾东西，走啊！早知今日如此，不如昨日就真的去了，何必就受此屈辱啊！爹娘，好了好了，寻死觅活的伎俩不要再演给我看了。纵使侯爷回府，我答应的事情，他要想弄着，也要看看承恩侯这一门究竟是谁说了算。从前我是忍让他，今日可再不会有此宽容。你若再闹，婚事可退，也跟顾映雪一样锁起来，另一处置。看我做事，比起你们的狠毒，娘已经很仁慈了。娘，我看还是让青青妹妹回去思过便罢，别让外人说我们家狠。让她好好想想，这些年里有多少是瞒而不报，还知道多少不堪，讲讲清楚。好了，三哥，我是认真的，我可从未……想清楚，说出来，侯府也不会对你怎么样。月儿，你随我来，我有话要问你。月儿啊，你是如何知晓你三哥有危险，身受阻拦的？又是为何一早去了静心烟，救下云瑶？这未卜先知的本领从何学来？微娘想听你讲讲清楚。说还是不说啊？说了，娘能不能接受？还有你三哥遇刺，究竟什么人？为了什么要谋害他？你又是否知情？知道多少？您这么严肃，忽然间有点吓人呢。还有什么你想告诉娘的，都可以如实说来。府上出什么事了？夫人呢？小姐呢？人都哪里去了？你是发癫了吧？要干什么？成何体统？叶伯简，你和顾映薛有私情，我已知晓。你推脱与否都不重要。今日开始，此人不得入侯府一步。顾荣，你不要依仗着镇国公府的权势，在我面前摆大，男尊女卑，这家我说了算。是吗？承恩侯私养外宅，通奸一妹在圣上那里，你觉得你是什么罪？你们叶家最后的恩宠，是不是也要从你手里丢得一干二净？你要把这些旧事摆到桌面上说，那我也问你，顾京晨究竟是什么人？你不知道吗？那你倒是说说，还有些什么事？我敢听，怕是你不敢说。顾映雪的处置，你可听得真切？本就是你们家庶出的女儿，要攀我尽显媚子，我能奈何？月儿，你去让锦绣传话，轰顾映雪出门。叶伯简，我问你，月儿被带走，你知情与否？我再问你，顾映雪被贼人掳走，回来怀孕，那贼人是不是托辞，实际是你的骨肉？第三问，府中避难，安胎分娩，用青青调换月儿，也是你的主意吧？我已答应你轰走映雪，你还要怎样？陈年旧事重提有什么意思？可是算时间，你与顾映雪私会那会儿，你也正追求于我。蓉儿，不要想这些事儿了，都这么大年纪了，何必？月儿也回来了，青青是我的骨肉，如何？我认。你给我点面子，朝堂上别让人笑话，这家还是一个家吧？不对不对，当年我与你大哥情投意合，回家途中被贼人掳走，反倒让你趁虚而入，假意求亲。至于那个庶出的顾映雪，原本和你早有勾搭，我被贼人掳走，这不会都是你的安排吧？
你为什么要害我？对我有什么好处？拆散我和你大哥，他一走了之，你自然是承恩侯爵位继承者。而我镇国公嫡长女的身份，除了钱财，还能让你家重振声威。至于那个庶出，你早有勾搭，为了你这见不得光的龌龊诡计，反成了委曲求全的受害者。直到发现她怀孕，而我们也已经完婚，你就来了个故技重施，说她被贼人玷污，利用我的仁慈接她入府，一切都把我蒙在鼓里。我说的对不对？真是一夜之间变了个人，彻底发癫了。我累了一天，我要休息了。你回来，对不对？重要吗？现在这些事情重要吗？因为我要知道究竟是谁要害我儿子，究竟为了什么？你可是明澈的父亲啊！你怎么什么都知道？真是这样，真是这样。你是怕明澈什么呢？行，那我告诉你，命是我给的，我也可以拿回来。这孩子自小跟我大哥亲近，我不踏实复命期间，你又回去镇国公府住了几天，你们之间究竟会不会旧情复燃？你以为我不是忍气吞声吗？我告诉你，顾荣，少跟我摆大！真要细算起来，不知道谁对不起谁呢。但是我要告诉你，杀他不是我的意思，你要知道是谁的意思，又是因为什么？我怕你吓死。除了皇上，我看还有谁能把镇国公府的人吓死？太多事情现在跟你说太早了，以后你会感谢我。你连亲生骨肉都下得去手。有人要他死，尤其是我能保得住的事情，他没死也不安全，早晚是没人能救他。来人！还没闹够。我忙了一天，按下了昨晚刺客之事，我累了，要闹明天再闹。叶伯姐，我要跟你和离。和离？你以为我们是寻常百姓人家呢？不可能，除非我死了。好，我成全你。小姐，想都别想！顾荣，今日早已不是20年前了，我叶伯简再也不需要看你们顾家脸色。真正要害我的人究竟是谁？能让父亲智昏，背后又有何阴谋？我也不知。月儿妹妹，似乎这一切风波都是从你归家开始。姐姐，我没有责备之意，只是觉得3日不到便勾陈旧事，如此这般，恐怕明澈被人暗算，也与我们都不知知的往事有关。看我做甚，我也不知道还有何内情啊，只盼着不要和朝堂之事扯上关系，否则真的就是天大的纷争了。不知道大哥二哥那边又各是何样情形？大哥在山西赈灾，若是知道家中变故，恐耽误了皇上派遣的差事。二哥在太学读书，都是皇亲国戚的公子，还有那个二皇子也在。哥哥姐姐放心，月儿一定会想尽一切办法护咱家中。吾兄见信问安，近日家中变故，3子明澈遭不明贼人行刺，负伤卧床，恐不久矣。如兄不便返京，可夜行离营否？明澈想念伯父，日夜讯问，神志不清。弟伯简。随我大哥一同归来，他不回来，你就不回来，懂吗？是。家里出这么大事，你怎么不来找我禀报？老爷，您所去何处？我一个丫鬟上哪里去找？总不能大街上随处打听吧？真是个木头脑袋！幸好我回来及时。好了，乖女儿，不哭了。爹爹疼你，只疼你一个人。可是娘要被轰出去了，他们还准备逼问我知道什么？你能知道什么？若不是被你撞破我和你亲娘的事，你哪会知道？可是他要把我嫁给废人，我还没答应，谁敢答应？这几日你懂着便罢，不要再生事端。我朝中事务繁忙，无暇顾及你，不要再受了委屈。好了，爹只疼你一个，不哭了。你们这些奴才，平日待你们不薄，这回倒显摆上你们了。姨娘，我们也是当下人的，听主子使唤罢了。您房里上上下下，就连胭脂水粉、衣衫头面，哪一件不是夫人每次2份才办？既然夫人发话，我们自当办好差事。怎么着，我还要受你们的教训了不成？您且慢些，您房里的装饰器物，我们都没有点算，您也口下积德吧。等你姑奶奶我再回来的时候，你们都得跪着求我，能让你们留在府上刷马桶。你要把这些旧事摆到桌面说，那我也问你，顾京晨究竟是什么人？你不知道吗？若是陈年旧账都翻出来，又岂止我身上这么点事儿？那你倒是说说还有些什么事，我敢听。怕是不敢说吗？看来承恩侯府回来的丫头背后的故事不简单啊！回府2天能搅得全府上下鸡飞狗跳。不过这也怪不得顾荣要和离，叶伯简的手段太卑鄙了。再探。是。娘，今日我们出去走走可好？都怪我让娘发这么大火，
伤了元气。云瑶，你们姊妹二人，娘最放心不下的是，将来会嫁给什么人家？以后静心庵就不要去了，不论谁说什么，听娘的安排便罢。可若是祖母让我陪她去呢？最坏的就是她，若不是她找茬说你顶撞长辈，让你去静心庵修身养性，哪里会被二皇子盯上？那也不要去。昨夜我与你们爹爹吵架，恐怕也已经传到他那边去了。这不是结束，这才刚刚开始。这几日他去庙里祈福，你们还能安生些时日。等他回来，又少不了家中明争暗斗、鸡飞狗跳。怎么跟娘说我想去救大哥二哥？娘，妹妹回来，大哥二哥知道吗？难道明说明里也有灾祸？尚不知晓。月儿，你二哥在太学读书，想见倒是容易。那太好了，不知道二哥何时回府？昨日娘在后堂问你的话，你还未答，可有什么要紧的事要告诉娘吗？怎么说好呢？我所知的一切，如今发生的时间都和从前不同。娘，您信玉儿吗？娘若是真信任我，就不要再追问了吧。那我叫人今天喊明里回府，也好全家人好好吃顿饭。太好了，我也好久没见到二哥了。府上人多眼杂，隔墙有耳，有些事情还是不说为妙。殿下今日没去太学，听又听不懂，读又读不会，去做什么？殿下说笑了，殿下是龙子，不必读书，自有天听入耳，洞彻世间一切。要不说拍马屁，你就最擅长，正经事儿倒是不见办得妥当。殿下取笑臣下了。殿下可曾与大理寺少卿顾京臣有旧识？哦，就是镇国公府的长公举。哈，前日静心庵坏我好事的就是他，这小子身手不错，几个御前侍卫都不是对手。有话就说，吞吞吐吐，只等我问问。臣下听闻与他身份有关的传闻，明察暗访了一下，有些蹊跷，目前尚无确切消息。身份？什么传闻？他难道不是顾烨的儿子？殿下英明，恐怕他还真不是。与孤有何干系？容臣查明，再向殿下禀报。你来就为了说半截话吗？还是要我许可，或是前来邀功？殿下误会了，办点正事儿吧。什么时候向皇上陈奏立储之事，还有给我纳妃之事？择机便上书，殿下莫急。宣太学生96人，5日后御前答对。接旨。臣接旨，谢皇上。敢问陈公公，圣上召太学生御前答对，可另有旨意？朝廷乃用人之际，陛下隆恩浩荡，是想在科举之前提前许贤，太学皆是贵胄公子，亦可早日补缺京官，承袭爵位了。谢公公明示。各自准备，御前面圣，当知礼数，切勿胡言乱语。是。娘，儿子给您请安了。好，来，玉儿，见过你二哥。二哥？娘，这妹妹是从天上掉下来的吗？二哥安好。好，玉儿妹妹安好。说来话长，玉儿是你亲妹妹，当年有些变故，这才回府。娘叫我回来，就是为了全家团聚吧？太学里可曾告假？无需告假，今日宫里传旨太学院，5日后面圣答对，要对贵胄家族提前举贤，大伙儿都回府准备了。科举是1个月后的事，提前举贤又有变数。那在家准备便是。你妹妹回府，终于可以吃上一顿安心饭了。玉儿妹妹可曾读过书？读过些开蒙之物。也好也好。二哥，今日可有什么人给你御前答对的题目准备？这怎么会有？这不是作弊欺君吗？娘，历年科举皆无提前举荐之事，今年如此，您不觉得事有蹊跷吗？玉儿，好端端问这个做甚？是啊，若有人找二哥作答任何题目，千万别应承就好，如此便无事。没什么呀，只是以为会有公开的题目，让太学生提前准备嘛。妹妹可是知道什么内情？明里多吃，太学餐食不如家中，多吃少说，食不言，寝不语。若是替人作答，恐怕不仅担上欺君大罪，还会遭人灭口吧。娘，姐姐、三哥，你们怎么了？二哥回来以后怎么都奇奇怪怪的？许久未见罢了。贼人会在太学出游之际行刺，二哥坠崖，尸骨不全，含恨离世。玉儿，究竟是谁要害我们家？玉儿妹妹，你怕是还不知道，你心中所想，我们皆可听到。此前不语，是因为一直逢凶化吉。若你真有未卜先知的本领，不如今日便爆破天机。是啊，玉儿妹妹，你是不是学了什么神通法术，就能2次救下我和云瑶？还请妹妹赐教，可有破解之法？心声？你们能听见我的心声？这就是神女说的法术吗？坏了，你们全都听见了。是的，月儿，不妨跟娘和哥哥姐姐说说，是哪位神女，又是何法术？你可曾有何奇遇？是要我怎么说好呢？如实说。好吧，那我就说了。所以你居然还有这种奇事，怪不得，这下就说得通了。如此说来，害我的人是国舅，
可我与他素无交集。因为他要帮扶的人是太学生叶天噌，也是国舅的血脉至亲。叶天齐是国舅血脉，月儿，你可知叶天齐是侯府养子？如今青青身份揭露，我怀疑他也是叶伯简和顾映雪的孩子。以前什么关系我不知道，但现在嘛，哈哈哈哈，究竟是谁的种谁的根儿，可就不好说了。真是活该，叶伯简恐怕还不知道吧？什么不知情？叶伯简自以为叶天成是他和顾映雪的私生子，但实际上可能是被国舅绿了，替别人养了孩子。明彻啊，面圣答对的事情我已知晓，这儿有道测论题目，你看看，提前预备。我也要殿前答对，哼，这是故意让我难堪吗？不止陛下提问，翰林院与3省6部官员都会列席。明白了，怎么问太学生中的怎么答，都替我准备好了。叶伯简家的二公子是这一届太学生中的最优学子，替人答一份策论，难不住他。你倒周全，知道找学生代答，免得文笔露馅儿。你家里没人参加殿试吗？一并准备。国舅啊，你如今胆子越来越大了，欺君的事儿都敢做了，真不怕掉脑袋？臣一心为殿下，肝脑涂地，在所不惜。明理刚回来，题目明日再思量吧。侯爷，为了孩子，你也是煞费苦心了。夫人今日有何喜事？怎么一改昨日脸色？莫不是病了？难不成我现在去取笔墨，当着孩子们的面写份诉状？大可不必，吃饭吃饭。二哥，家里发生的事你还不知道吧？你听我心声，我讲给你。给我开小灶，就做这些粗茶淡饭，给我更呢，桂花糕呢，一共3片肉，侯府是被抄家了吗？小姐，后厨说二公子回来了，忙不过来，二哥回来了，二哥以前最疼我。爹呢？爹没让人喊我去吃饭吗？老爷回来直奔花厅，我不敢去。废物，那我自己去。小姐，你也别去了，咱们是外室所生，哪还有脸？放屁！你跟他说话。要不去找太夫人回府吧，她最疼您了。太夫人就与夫人素来不和，若是知道您受这委屈，一定会替您做主的。好，这会儿你倒聪明了，现在就去，赶紧去。啊，这会儿天都黑了，上山要走夜路，我害怕。不去就滚蛋！你去不去？你还想真甩下我不管吗？不是，我上山找太夫人去。嘿，一个下人都敢忤逆主子，还有王法吗？太夫人，家里回来个静月小姐，夫人不知从哪里带回来的，说是失散的女儿。谁呀？吓死老身了！太夫人，您回府吗？家里出大事了。回府？深更半夜，你让我回府，你是不是疯了？青青小姐已经3天没吃过饭了。什么？为何？咱们路上说吧，快说！夫人带回来个静月小姐，说她才是亲生的真千金，家里已经乱了套了。什么？不可能！当年……行了，我知道了，去把人叫醒，连夜回府。二哥还没谢谢。月儿妹妹，我就不请你进屋内一叙了。若有事找我，不如在这里说吧。看来二哥还不信任我。男女有别，虽然我们是兄妹，但毕竟妹妹生长在外，刚刚回府。月儿明白，其实月儿对自己的身世也皆是母亲寻访告知。谢谢妹妹今日提醒。不过我还是想试试这个策论题目如何作答。二哥，当时也有应对之法。一份策论写了便罢。父亲以此策论，便竞斗字又与我何干？但愿各样事情都不再如前，这便最好。二哥，恕妹妹多言。此题纵是练习，也当写后焚掉，不宜交与他人。一来父亲转与他人，不论答论是否能讨龙荣一血，若有好事者追查，都将牵连于你。欺君大罪，无人能逃，更要提防奸人暗算。谢谢妹妹提醒，我自有分寸。月儿提醒的有道理，你要听进去。这事儿诚是为人做嫁衣，你还是知内情者，便是他人眼中钉，若漏了，罪可是你来担当的。而且这次御前答对，你怕是要放弃机会，切不可露出任何锋芒，遭人嫉妒，恐生祸端。可是父亲给的题目，我怕他也是受命于人，我若不答，他如何交差？傻孩子，难道你父亲他不知此事内中厉害？这是党事交办于你，不是害你，又是作福。怎么一个妹妹回府，全家都不得安宁？我写后烧掉便是。福兮祸兮呀，我们长辈之间的恩怨，可怜孩子们无辜受拖累。姐姐，妹妹，
二哥可听劝谏。姐姐怎知我去找了二哥？我也会算，不好吗？逗你的，猜都猜出来了。只是我猜他未必听信于你。确实如此，因为父亲对二哥还算宠爱，二哥不会轻信于你。若是大哥在家，可能还能劝劝二哥。他们俩自幼相伴成长，关系最近。其实大哥也有性命之忧，可是与山西赈灾有关。大哥办差处处妥当，但却遭朝中奸人嫉妒，暗中作梗，使大哥不得不采用民间之法筹措粮食，但却被恶女蒙蔽，被贼人围困，最终含恨而亡。母亲当时已经中毒卧床，闻讯后更是一病不起，不久便撒手人寰。那我呢，又在做什么？姐姐当时已经不在世间了，我等女眷不便远行，看来为防不测，明日要跟母亲商量，让明澈去找大哥醉驾。只怕三哥心思坦荡，斗勇尚可，斗志不足。妹妹，这你可小看我了。明日我便跟母亲说，带着人去山西，路上只需3日便可抵达。太夫人，青青小姐房间在东厢。哼，我不知道吗？用你提醒，我要去看看我的亲孙女儿究竟长得什么可人模样。完蛋了，还以为搬来了救兵，结果也是那边的，这可怎么交差啊？祖母回来了，这大半夜的走山路多危险啊！我的乖孙，你们不也没睡？久别重逢，才3日就已经要好到秉烛夜谈了，长得和你母亲年轻时一个模样。来，祖母没准备什么，这颗戒指给我的乖孙女戴上，这对吗？上一世太夫人可是把我和云瑶当做使唤丫头一样训斥苛责，怎么这一世像变了个人？太夫人安堂。好了，都回去歇息吧，别再叙旧了。静月这孩子我喜欢，明早你们都来请安，我在庙里求得的平安符箓，给你们装到荷包里，各自带上。明早再告诉老爷夫人，我已回府吧。是，小姐，我也没办法。不对，不可能的，怎么会是这样？我的天啊，还有没有人能替我做主了？小姐，要不先睡吧，明天我们去给太夫人请安，不就知道老人家的心意了？哼，你个死丫头，你能睡得着吗？能，我今天往返一趟，腿都快断了，眼看着都要5更天了，老爷都要起来上朝去了。小姐，你怎么了？要不要叫大夫？被你气死了，我没吃饭，饿的头晕。我这儿有个馒头，要不您将就一口。太夫人让后厨做了肉丝汤面给小姐送来，说今夜太晚就不来看您了。我就知道这个家只有祖母最疼我。你个死丫头，帮我扇凉啊！这么烫我怎么吃？祖母安好。明理、明澈、一文一武，这荷包都是用文臣武将的朝服面料缝制，里面是仕途通达、平安顺遂的符箓。云瑶、青青，祖母不知静月回府，只准备了你们2个女孩了。用的是苏州的锦缎缝制，还有域外朝贡的香料。符箓求得是知书达道，福禄绵长。月儿，过来。月儿，祖母没有别的送你，这盘年珠随我多年，小叶紫檀的，送与你吧。希望你能安神静气，早日适应侯府的规矩。祖母，青青想将荷包让与月儿妹妹，不知可好？就你懂事，府上的事我都知道了。蓉儿是镇国公府的千金，自会妥善处置家事。你们做子女的也不要被长辈的事情搅扰，各自当务正途。老爷那边待他早朝回来，让他来见我，我自会责罚。听您的便是。这态度里透着诡异，不知道还有什么阴损的招数。不过我倒希望平安无事，否则根本无暇顾及其他。难不成祖母也不是好人，会祸害这个家吗？我不信。娘，我想带着些人去山西找大哥，一来游历一下，长长见识；二来跟大哥学学如何办差。这让我如何是好啊？你们都能听见我心声，我不想三哥冒险，但他必然不服。可是大哥的危险也不知会何时爆发，身边若无人提点，恐也不妥。我还不能离府，万一二哥这边有事，也得有人帮衬。蓉儿，明澈的话你没听见吗？你看月儿做什么？你还是别出远门了。前几日天香阁的事情还没有达落。你出远门，恐怕再生枝连。以后有的是机会跟你大哥学习。真不能怪我啊，娘也有自己的主意。好了，各自去吧，我回去歇着了。折腾了半宿，这家里不还是好好的吗？唉，不论什么事儿，现在开始，你们任何人做任何事都要跟我商量，懂了吗？可是娘，大哥他……都散了吧。我自有分寸。天香阁行刺案就这样审结了。顾少卿，
内页的刺客已经交代，是和成安侯府三公子因吃酒征讨割地结下梁子，既无幕后主使，更无其他阴谋，单纯就是报复。他是京都府在这世上有什么隐情？臣下不敢。成恩侯曾亲自来问话，下官怎敢隐瞒？你是说成恩侯叶伯简，叶明彻的父亲？正是。好，我明白了，你这案子吧还算妥当，先行结案吧。玉儿似乎未卜先知，京都府尹话里有话，思量而不言说。难道是这刺客真实身份是被叶伯简安下来的？姑母和玉儿又知道多少？为何要不了了之？少卿大人，外面有一婢女说要找您。谁家的婢女？成恩侯府上的。引路。锦绣，是姑母让你来的。是少卿大人。可知何事？夫人未言。下旨后我便过去，正好我也有事相商。天启啊，这次御前答对，你可一定要挣得个一官半职。娘可以放心，爹已经让明理答题，我照着学习便是。傻孩子，你还是自己留心，早做准备吧。若是人家害你，你恐怕都不知内情。我倒是不懂，怎么好端端冒出来个妹妹，一回来家里这些没人知道的事情就全都揭开了锅。你不说，我倒没想到，可不是吗？难道她有什么通天本领？所以娘，我劝你一句，息事宁人，以和为贵。当年您告诉我，你和爹爹本是天造地设的一对，是母亲大人拆散了你们。后来有了青青姐姐，再又有了我，却只能以弃婴身份放在侯府门口被爹爹收养，才好让我享受侯府公子的待遇。可是不论怎么说，我都没资格与其他的兄弟姐妹争斗，抢夺侯府的身份。我能有今日的恩待，已经知足。我便顺天而为，知足认命。你也不必耿耿于怀了。你个没出息的孩子！娘为了你受了多少屈辱，你可知道？你现在不敢跟他们斗，你怕什么？除了你爹，还有其他朝堂上的大人也会帮你。其他是谁？娘，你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娘就不能有些朋友？你爹就没有其他好友？让你干什么你就干什么，不再问了。那儿子先退下了，母亲保重。我怎么生了你这个不求上进的东西啊！京晨，你父亲几日来可有何事交代？你可有朝堂事务不得脱身啊？并无重大事务缠身，只是关照天香阁一案有些蹊跷，正要报与姑母。天香阁的案子先搁下，日后再议。为何？那些刺客来历有些诡异，究竟所谓何事，有何用意？我会再查。那姑母可是有事交代？几日后，陛下安排御前答对，各家子弟将使出浑身解数，挣得陛下恩典。你已有世袭爵位在身，无需参与，可以查案为由前往山西去帮明霄，可好？明霄在山西赈灾，我去做什么？月儿会与你同去。至于为何，等你带着明少安全归来，我再告知于你。太好了，可以和表哥一起出门了。不方便吧？方便的，表哥，骑马我学就会了。我本就在乡下长大，不怕吃苦。那好吧，父亲那边你去帮我备轿，你父亲那边我去延顺。月儿，娘有一事相求。娘，你怎么说这话？无论如何，此行带回你大哥，但是绝对不要和你表哥有任何越界的关系。娘，我的心声你都听见了，羞死了！我也是无奈才出此下策，让你和表哥去帮你大哥。你表哥深系国家之未来，凡事你当自有分寸。蓉妹，你怎么来了？有何要事？侄儿，你先回避一下，我和你父亲谈事。哥，我准备让京晨去一趟山西，带明霄回来。我那刚回府的女儿会和他同去。明霄在那边办差，过去时日不多，立刻回来不妥吧？陛下一定会追问原因。明霄经验不足，这个差事怎么办得妥当？我怕他不仅得罪当地门阀富察，地方上的官员在朝中的后台也一并得罪了。可这是皇上亲弟，所以要请京寒过去，你可同意？京晨过去倒是无妨，我奏请陛下便是。只是为何还要带上你女儿？这孩子真的是你亲生骨肉？我不便细说。明霄在朝中，若是有人伺机针对，哥哥替他拦阻便好。这不用你说，你只是为此事而来。叶伯简好像知道些京晨的身份，我俩吵架，言下之意他已知晓。哪里走透的原因？而且我怕的是无风不起浪，隔墙有耳，这事儿经不起查。若是深究，没人知道圣上心思，所有知情者都会为此卷入本朝最大的风波。先皇后参与朝堂决策，还顶撞了陛下，被罚静心3思过，一晃大半年。怎知当时先皇后已经怀有身孕，她和陛下赌气，藏而不报，一干知情者不敢得罪先皇后，也不敢奏报，只得剖腹产下皇子。怎料当初若是禀明圣上，恐怕也无今日之日。只是谁敢说呀？先皇后是圣上挚爱，否则二人也不会如此僵持。当初要是奏明圣上，谁知道圣上是喜是怒？若是龙颜大怒，所有知情者皆要殒命。自此之后，圣上绝口不提先皇后，也不封后，不立储，至今无人知晓陛下对旧事的态度。先皇后临终前还曾有意，希望孩子能不入帝王家。她这样说，若是皇上知道，更是要雷霆震怒。如今京晨若能一直以世子身份行事，恐怕也算是实现了他母亲的遗愿。6年过来，真不知道为何叶伯简突然冒出来那句话，怕不是早已经暗潮汹涌，而我们还蒙在鼓里呢。
我懂你意思了。京晨去山西不是带明霄回来，而是借机向上，谋陛下器重，为他公开身份早做准备。朝堂之上，旦夕祸福。哥，咱们顾家满门性命皆在你手中掌握了。从此，今天这些话再不要提。此去山西，路途虽然不远，但涉及事务一定要听从你表哥安排，平安归来。启奏陛下，大理寺少卿今日出山西办案，未出曹朝。不要生娘的气，你月儿妹妹也不是拦阻你，对你不放心。他想什么，我也听得见。是你身上还有危机未解，那刺客究竟是何来路，皆未可知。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。大哥那边有旭儿和表哥，二哥呢？谁能保护他呢？他书读多了，有些执拗。朝堂上有你们舅父，殿试如何对答，就看他自己。怎么，自己写的文章不满意就直接要烧了？父亲看见了。殿试准备的如何？我看看。不错，不错，难怪都说你是本届太学院最好的学生，前途明亮。还不够好。儿啊，有个事儿你要听爹的意见，爹爹是为了你的前途着想。父亲，您说。这届殿试你就不要参加了，到那天称病即可，陛下也不会查问。待科举时再参加。为何满朝文武的公子还有皇子都在堂前答卷？你可知这是什么场面？毫无胜算之举，不如退去，免得树敌。不争是为了避险，时机成熟时，为父自会替你争。父亲说的是，儿子听您的。这趟能让你歇上几日，无非多上几趟茅房，不碍事，免得说我们欺君。父亲果然不会害我，既没有带走策论，也会替我着想。还好你自己答应，若是不应，我也只能暗中作梗。这文章写的是好，可你不知道你爹我也有博闻长记、过目不忘的本领。等会儿定抄一份给天齐送去，再改一份给国舅送去即可应对。你若参加殿试，可还有天齐的位置？先给笨鸟留机会。至于二皇子那边，定有无数份答卷伺候着。我们也不过是陪皇子读书的臣子罢了。月儿妹妹，这一路恐怕我们无暇赏玩，待见到明霄，办妥事情回京途中，再赏玩游猎可好？全听表哥安排。月儿妹妹，姑母让你同行，究竟什么缘故？可否告知一二？不可。在侯府不便多言，如今出来路上，你怎么也如同路人般待我？娘有交代，听话就好了，不可与表哥，太亲近。哦，是吗？你还真是乖巧。可我怎么记得回来当天你就坐在我的马上，不住的回头看我？你都看见了？当然。我那是看前面害怕，你骑马骑得那么快，我怕掉下来。可现在你的骑术倒是一流，怕不是骗我的吧？完蛋了，还以为他忘记了。他们全知道，这个坏蛋还说出来。我就是偷偷学的，骑马还不简单，我天生聪慧，一学就会。慢点，闹市之中不要策马。承恩侯，你儿子的文章写得可好？还算通顺。谦虚了，谬赞了。这不是给我办事，是给你懂的。臣下可懂可不懂，尽听国舅安排便罢。还是侯爷书读得好。那臣下告退了。别急，有个事儿一直想问问。国舅明示，陆京城大理寺少卿，镇国公府世子，你夫人的大侄子，经常出入你府上的那个顾京晨，你有什么有关他的事情想跟我说说的吗？国舅想听什么？你想说什么就说。这大侄子听话，但不听我的，见面就招呼一句，主要听他姑母的，进进出出帮着办些家务事儿。我那3个儿子，一个在外办差，一个太学读书，剩下一个不太靠谱，也就是他进进出出了。就这些？臣下就知道这些。回去再想想，想好了再找我。
我就算知道，也不能告诉你啊。眼下风往哪里吹还不知道，我可不傻，不会自己找死。这肥肉，难怪侯爷越来越不主动。我出来这几天，我来看看我。你来干什么？你走！不想让你看到我现在的样子，也不用你管我，你赶紧走。好了，我这就走。明天殿试的答卷给你拿来了，让天虚好好看看，能登堂入室，将来自有我来照应。还不开门？那我真走了。不许走！你个没良心的恶鬼！还是以前模样，就会撒娇任性。要不是从侯府里出来，哪会想着送我的帕子回来找我？侯爷替国舅养儿子，国舅得了便宜还卖乖，这普天之下上哪说这个了去？嘘，嚷嚷什么？我可不是看你儿子的情面，我是看你的。那我没钱用了，国舅可愿赏赐民女些银钱？给，1万两，省着点花。还是你这个老东西知道疼。我老骥伏枥，志在千里。你们回去吧，我自己走走，散散心。映雪啊，多日不来看你，必是要责备我了。我也是为了咱儿子煞费苦心啊。别闹，今日不行，另觅时日。你这丫头，点了火还不填柴，反倒泼冷水，那可容不得你。哎呀，可有躲藏之处？田琪，回来了。爹爹，好久不见您，您瘦了。拿着，回去看看，自己应对。爹，我自己其实也可以。让你拿着你就拿着，出入开销省着点用，交朋友要大方。怎么还一起来了？完蛋了，聪明人一看就明白了。顾映雪啊，顾映雪，你可真不闲着。当年那段插曲我已经过去，这才出来几日又勾搭上我。你们放心，明日殿试我一定好好表现。孩儿知道父母养育苦心，一定不负期望。以茶代酒，敬爹娘。这折子我就不看了，明日我自应对。欺君是诛九族的大罪，我不敢。等下吃过晚饭便回太学院。啊，晚饭娘还没准备，要不你和你爹到街上买些饭食，或者我们出去吃吧。这会儿你倒是要脸了，孩子面前怕丑是吗？不用，你出去采饭去吧。我们父子难得一聚，好好说说话。朝堂上的事情，孩子要明白派系势力谁是谁的人。也许那一起去。还是辛苦娘跑一趟吧。我们一家三口。我是你娘，你亲娘，你当着我的面说这话，你的良心去哪儿了？别人欺负我，你也欺负我。娘，儿子失言，您别动怒，儿子错了。只是这伦理纲局是我们读书人的规矩，若是让娘生气，你也不想我试图尽毁吧？起来，你说的没错，道理都对。你倒是莫名生出什么邪火，怕不是有什么事儿瞒着我们爷俩吧？你这几天死去哪里了？冒头出来就欺负我，我被轰出来的时候，你连个屁都不敢放，现在当在我儿子面前摆大，你算哪门子爹？滚！都给我滚！我死了都不用你们操心，省得来了就气我。这面料是皇亲国戚才能穿的，娘和这贵中之人还有关系，难怪前日说起一嘴又收回去了。爹肯定也看到了，若是如此，必是知情才留脸面，我又该如何自处？顾映雪，你这个害人精，咱们怎么折腾都不怕。可是天琪若是知道你的那些风流债，他该怎么做人啊？你还怪我？你要管我死活也用不着去找他，我也是为了天琪有个靠山。倒是我的错了，我问你，你究竟怎么跟他说的？我什么都没说。天琪是我的主啊，不是你的，是我的，行了吧？那不一定吧？你想怎么的？现在跟我翻脸吗？当着孩子的面。父亲大人在上，儿子不孝，让您受惊了。你们这些人这辈子欠我的债，终于可以。国舅大人，您出来了。看看你们成何体统！是，臣下知错，民女知错。行了，都是为了孩子，没什么事儿，我先走了。
还有事？二位父亲大人在上，儿子日后在朝中的一切，就全靠父亲们提前安排了。你还要干嘛？今日往事都不存在，臣下明白。你明白个屁！丢死人了！臣下明白，丢死个人了。行了行了，你也别怪我，应学也不容易，我也不为难你，你也别深究了。往后啊，这孩子咱俩一起提拔吧。是，谁让咱俩都是当爹的呢？娘，谢谢娘给儿子预备了这么好的靠山。往后为了仕途通达，得圣上恩宠，儿子就不能惜贤尽孝了。所谓忠孝两难全，请娘体谅。报应啊，全是报应啊！顾荣，你是我一切悲剧人生的真正活神，我失去的一切都会从你身上找回来。我就在隔壁，夜里若有事，可去找我。早些休息。是，表哥。不要再这样生疏了吧。好的，表哥。我们不去驿站投诉，因为按朝廷律，你不是公差在身，不可入住。这家客栈是城内最好的，应该不会回去跟姑母告状吧？表哥哪里话，月儿从小到大还是头次住这么好的客栈呢。那就好，我先回房了，你自小心。有表哥保护我，肯定睡得安稳。油嘴滑舌。是表哥不让月儿生疏，怎么又怪起我来了？看来表哥是听不到我的心声了，这就好了，要不羞死了。可惜娘说的不让和表哥亲近，好吧，娘肯定有她的道理，逗逗她也就罢。怎么有2个拉手？承恩侯叶伯简父子身体抱恙，不能殿试。夫终难允许，非余学也。月儿，月儿妹妹，来人啊！怎么回事？我妹妹呢？你们好大的胆子！这位公子，所为何事？可否告知小人一二？公子，暗道通往地下密室，我们找到出口，未曾发现任何小姐的痕迹。出口也在一处附近宅院之内，并无人居住。带他们去看，问出缘由。我们留在这里等，若是绑匪，必然会来人索要钱财。圣人云：吾日三省吾身，凡事当三思而后行。朕且问堂下学子，何为三思？何为三省？回禀陛下，臣谨以圣人之言作答。臣本布衣，躬耕于南阳，苟全性命于乱世，不求闻达于诸侯。书背得很熟，试卷拿来一阅。小人只是替东家照看客栈，这客栈曾是何人修建，作何用途，小人一概不知。且每日客栈内出人等皆记录在册，公子可明察。你们东家是本地何人？东家我也没见过。好，那若是我报官府，可否能让你们东家现身？大理寺少卿顾静远给殿下问安。这殿是我的，怎么了？起来说话。臣下舍妹昨夜入住后误触机关，如今不见踪影。机关？哦，我想起来了，你们住的是最好的那间房。正是。那本是我给自己预备的，万一有贼人行刺，好能脱险。怎么，你妹妹丢了，自己不会回来？殿下说笑了。若是臣下妹妹已经归来，何必再次审讯殿下人？那我就没办法了啊！她找到出口自己走失，我上哪里给你找人去？可是这城里也不大呀，第一次来这里，迷路了。要不我帮你们发个告示？谢过殿下。不知殿下为何在此？我朝规矩，皇子未经允许不得擅自离京。吾殿下可是奉旨办差，此地风景甚好，适合涉猎。我每年都会来此地游玩月余，离京自当禀命父皇。
怎么，大理寺要管管我吗？臣下不敢。想必武殿下对此地已是十分熟悉，还请殿下帮忙寻得妹妹归来。好说，你们先安稳住下，我慢慢帮你们找人。想不到在这里碰上了这个活阎王。素有传闻说，此地有一贵人，每逢出游便有民间女子失踪。看来这次是明刀明枪的搞。武殿下进去这里，若是小姐被掳走，也会在这里。我们不敢贸然查探，怕打草惊蛇。昨夜至此时，已经10多个时辰。是，月儿若是有事，现在进去也来不及了。不如装傻硬闯。不，既然他跟我先礼后兵，我也直接进去回礼，调虎离山。臣下求见武殿下，感谢殿下帮忙。臣下的妹妹已经找到了。找到了，这么快？我还没有发布告示。回殿下，确实找到了，而且要感谢殿下帮忙找到舍妹。什么意思？臣下等候时，有人来报，说殿下已经帮臣找到妹妹，让我来殿下这里领人。是吗？那我倒想看看，是谁通报，你能不能走？殿下，大理寺少卿途经此地，是要去当地衙门报告的。我若在办差途中失踪，朝廷命官的安危可不是没人管。素闻武殿下涉猎有一绝，不如回京后比试比试，臣下自当奉陪。但若舍妹在此地有任何闪失，殿下英名恐怕受损，圣上颜面也不好看。有辱圣听之事，臣下可不敢造次胡乱奏明。镇国公的儿子果然识大体。没错，你妹妹我帮你找到。来人啊，送客。快谢过殿下帮我找你。怎么还不走？等着吃饭呢？你没吃饱？究竟怎么回事？我误触机关，被人迷倒，醒来就在这里了。看来这是个意外。不，你不觉得这里面透着怪异吗？你自己误触机关？住上房的都是大家闺秀，我看他们这是守株待兔，或者干脆就是蓄谋不轨。若不是表哥找到我，恐怕不知会发生何事。你刚才叫他殿下，你还是不知道为好。表哥的意思是，任由他胡作非为，就因为他是皇子。月儿，我们还有要务在身，要去山西。你若执意此事，我们回来再吵，可好？你是大理寺少卿啊，名声疾苦，岂能坐视不理？如若这皇子掳掠民女，或官员家眷任意妄为，等我们回来，恐怕都晚了吧？你这丫头还挺有正义感。好，你说的有理，我们今夜也来个守株待兔。但有人在此，只救人不破案。殿下搞来这么多姑娘媳妇儿，既不染指，只管送饭，不知是什么爱好，用力操心。听命就是。今日那个小丫头不请自来，也是邪门，然后又这么堂而皇之走了，早晚死在这张嘴上。送饭。开门，放他。你们都是外地旅人，途经此地。你们家人可还在城内？你们可知被掳之死，贼人是何居心？你们随我去府衙暂避，明日一同离开此地。我再找人护送你们还家。顾京城啊，顾京城，你说你惹我干什么？面子我已经给你了，你还出来坏我好事？看来今夜是真的要跟您对峙一番。你也配？既然殿下要臣性命，不如如实相告。掳掠这些旅人女眷，苛伤妇人家眷，究竟作何用途？尔等凡人哪有机缘听仙家之事？哦，仙家，
武殿下还懂修仙之事，此地是至阴至阳交汇之地，在此地修行，若能采阴阳之灵，可助我延年益寿，得道成仙。世人只知皇庭贵胄荣华富贵，可这一切与我皆为身外之物。如何采阴阳之灵，炼化丹药？人乃天地之灵，以人为种，催火炼丹，方有灵力。这些方术，殿下何处得来？简直是邪谬至极。臣下劝您迷途知返。就知道凡人岂知修仙事，跟你多说无益。此等机密，知之者死。上！住手！赶紧放下武器，束手就擒。小丫头，你说你们惹我干什么？烦不烦啊？我一个世外之人，不想与你们这些肉体凡掰纷争，我就只想得道成仙。这是干什么？您是当地父母官，今天这事儿人证俱在，可还有迟疑？来人啊，把所有人抓起来！你是不是疯了？你不知道我是谁吗？你们是一伙的？我们还有谁？我只看见你们，没见到其他人啊。哈哈哈哈哈哈！聪明，还是你这官当的聪明。这位小姐，你还不走吗？我人微言轻，只求你们平安离去。若能禀明圣上，管束皇子，还本地太平，便是造福于民。他每年都来此地？3年了，每年有20余失踪男女案件，今年被你们撞上，我也无力管束。谢过管事大人。我会命人护送他们各自回家。少卿大人早日回京，为本地请命。我一到山西，便上书陛下，请管事大人安排好这些女子。不送了。这一行，没想到竟与皇家生出纠葛。到了山西，不知还有什么等待着我们。宣太学院学生陈汉祥、陈书义、陈俊敬、蔡明哲、叶天浩等18人进殿听宣。奉叶天启翰林院行走，皇子试读。父亲大人，有一事想问。皇恩浩荡啊，你还有什么不懂？咱们叶家承恩后的爵位，能轮到我这个养子上席？腹泻的毛病终于好些了，扶我去见母亲。明理啊，你这突然生病，不参与殿试，躲灾避祸，是何人的主意？父亲也并无恶意，怕是你们都受了月儿的影响。叶伯简，所以你不论是否答题，他都让你在家。科举还有数日，我亦可参加。也罢也罢，你的策论并未交于你父亲吧？没有。那便好，那便好。这几日苦了你了，也不知月儿他们到了何处。年年都有各样的灾祸，水患、干旱、蝗灾，百姓苦啊。兴亡皆是百姓苦。你饱读诗书，可有良策？你呢？可有良策？耕者有其田，天下就少了一半吃不饱的人。想不到月儿妹妹竟一语道破古今治国核心要害，表哥真是小看你了。半部龙举治天下，我还读过四书、女则，还有些杂书。今日我打算先在城里安顿，不去打扰冥想，了解一下这里的民情。也好，我陪着你便是。别忘了上书朝廷，参了那个修仙怪物，拿活人炼丹的怪物。你不觉得奇怪吗？二皇子骄奢淫逸，五皇子修仙炼丹，咱们这朝是怎么了？嘘，别瞎说，要杀头的。侯爷这是怎么了？朝中有事？莫问了，莫问了。听说今日圣上给天齐封了官，还不高兴？高兴？我高兴个屁呀！养虎为患，惦记上我的爵位。哦，像，太像了。你什么意思？像你啊。夫人，就别当着娘和孩子们的面气我了。若是明理参加殿试，你觉得又会如何？娘，这事我也自有主张。好，那我不问了。娘，山西可有来信？没有，算算时日，今天也该到了。母亲大人，儿子回来报恩了。
恭喜恭喜，叶公子，皇恩浩荡啊！是母亲教导的好，是父亲管束的好。爹，皇上给你封了多大的官？翰林院行走，皇子侍读。皇子侍读？那是不是要整天和皇帝的儿子们在一起？对，差不多吧。又是怎么想家了？没有，你快吃饭吧。不行，你快说怎么了？看我买来的蒸腊肉，闻着好香啊！我不说，我说了，连累你饭都吃不下。何至如此？快说，何以解忧，唯有表哥。朱门酒肉臭，路有冻死骨，你不会懂的。你是锦衣玉食养大的王公贵胄，我是粗茶淡饭抚养的乡野村姑，你不会懂我哭什么。你这么说，那要不我也陪着灾民饿肚子吧？那这么香的腊肉，不是浪费了吗？你们谁敢碰我一下，我就要他死无葬身之地！这门我怎么出去的？今天就要怎么回来，都给我让开！谁敢挡着我？给我搬椅子！承恩侯叶伯简，镇国公嫡长女顾荣，我顾映雪，低三下四，委曲求全在你们家，生养了这两个没良心的东西。按理我没过门是外事，但案情我算妾。他们是你的孩子，但他俩是我和你的孩子。事情瞒了这些年，现如今孩子们大了，你们弄回来个丫头，就把20年的秘密掀开了，然后一家人其乐融融，把我弃如敝履了。不行，我告诉你们，今天这门我进得来，就不会再出去。太夫人，有些事你是清楚的，你做个主，我这个妾纳还是不纳？咱们这一朝没有禁止纳妾的说法，登堂入室，我用不着藏着掖着，都听明白了吗？顾荣，你也不用给我摆大，你儿子给朝廷办得了差，我儿子也办得了。这个家不是你一手遮天。叶伯简，你说句话呀！你哑巴了比脸，去给我拿碗筷啊！你傻了？好了，都吃饭吧。我不想再听见大呼小叫的声音，你们都该干啥干啥去吧。太夫人，我答应了。映雪，你说的对，男人犯的错，何苦女人们纠缠伤害呢？你给叶家生了青青，还有天琪。哦，还有天琪，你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，是叶家的就好。当年的事我也不想多谈，过去了，一件又一件事都在过去，所以我同意。不好吗？怎么，你还有条件？不是，你就这么同意了？对啊，同意了。你同意了？真同意了？你们要不信，明里、明澈、云瑶叫姨娘，青青、天琪叫娘，以后叫我母亲。叶伯简，这样不好吗？好了，可以吃饭了吧？不是，这是干什么？我本来只是想勒索些钱财，怎么还真让我入府当妾了？我这是亏了还是赚了？当前的情况你们怎么会懂？和你的朋友要靠近，和你的敌人更要靠近。他在你眼皮底下，你才知道他要干什么。放出去，不知道会惹出什么祸患。你个顾映雪我都掌控不了，我还是我吗？就你那个聪慧样，我不知道你在想什么吗？我回来也有几日了，难得家中人都在，都吃饱了。荷花，你等会儿告诉全府的下人们，今晚府内的事情传出去一个字，立刻打断双腿，私刑处死。撤了吧，你们也都去吃饭，这里一个人不用留。是，太夫人。明澈啊，过来。国舅的人已经在门外了，这人是国舅的眼线，府上的事是他传出去的。伯简，你可知晓？顾荣，你可知晓？明澈，叫人把他绑了，关起来，上枷锁。明天我亲自审他。我们承恩侯府待下人不撤。你何故卖主？想想清楚，明天打我。明澈，关上门吧。顾荣啊，镇国公你爹，你爹的爹，还要再往上，都和我们承恩侯府世代交往。不知道你是否清楚，这些爵位祖上都是如何得来的？太夫人，家族的事情我自知晓。那便好。那我说一件事，你听真切。您说，你带回来的叶静月不是你女儿，你也不是她娘。你的女儿死了，
一出生就死。你若不信，还有10日可以自取查稿。我不知是何人给你这些消息，但我告诉你，叶静月才是侯府的假千金，真真切切的假货。这个和这个才是侯府的真千金。你们信也好，不信也好，都不要外传。这事情背后有什么阴谋，要等他自己浮出水面。如果你要对质，也可以等他回来再问。好了，饭吃完了，各自散了吧。月儿妹妹这身装扮，倒是像模像样。穿这个比穿绸缎自在。出门查访，了解灾情，你跟着我就行，不要多言。为何？你的口音一听就不是本地人，问不出真话。你的不也如此？那可未必。站奏嘞！小哥，你还会山西话？从小镇国公府，总有各地官员联络出入，多少学了些方言。厉害，这就是贵胄公子的便利吧？咱们都要查访些什么？你教教我。朝廷收到的公文奏报里有关灾情的消息还不准确吗？朝堂之事，你还不懂。官员报喜不报忧，很多事情不会尽数讲，各种厉害也是犬牙交错。若想真的平息灾情，安稳过渡，必须要自己了解才行。那大哥到此地也有些日子，我们去问他不就好了？话虽如此，若真问他便知实情，姑母怕是也不用让我来。也是。宋有名臣范仲淹理出赈灾8法，分为天地人朝官乱钱粮，各有系数，说来话长。你还是跟着我边走边学吧。今日切勿失手，否则灾民为庸，耽误查考行程，因小失大。知道了，大人物都是这样想事情吗？那我问你，是一个孩子的一餐饭食重要，还是几十万民众不饿死重要？都重要。我们只有这几人查考灾情，恐怕鱼与熊掌不可兼得。这米汤也太稀了吧！多看少说，我们走。灾情爆发已半月有余，粮行闭门不做生意，只等价格翻倍，囤积居奇，趁火打劫。这种商户，官府不管吗？官府又不能抢粮商，人家不卖，哪有他法？那你有办法吗？我的傻妹妹啊，等见了你大哥，我一起讲给你听。这位大人，救救本县百姓吧！看来我们还是藏不住的。您贵气在身，穿上粗布衣裳也看得出来。那我倒要问问你，你可知本地还有多少粮行？行上如何？本地6家粮行，周家为大，听他号令，只有城西王家米铺偶尔开门，每人限购5升。这周家粮行背后，听说是京都府里的大人物，能只手遮天。前些日有外地粮行在城外卖粮，当天就被人给抢得一干二净。鸡鸣哄抢吗？不是，是一伙持械的贼人。谢谢老板。钱就算了，大人若有干粮，赏几口便罢。京城里的会是什么人？不要乱猜，我们开始赈灾，他自会浮出水面。历朝历代都有此等官员，能平息灾情才是首要。天地人朝官乱钱粮，这就是朝；施粥点就是官。这粮行是什么？没有商啊！又开始乱猜了。你以前时常历经查考民情吗？大理寺的案子10件有8件不能明着查。那你见过很多坏人喽？见过很多好人变成了坏人。有时候我在想，究竟是天道如此，还是人心险恶？有答案吗？我只知道人间百态，各自艰难。走吧，今天还有很多事情要做呢。灾民可不会等我们慢慢。娘说的对，这样的表哥，我真的是高攀不起。他在发烧，不是疫病，是饿的，加上着凉。是官府的人？不是，我们路过的。老人家，你从哪儿来？北面的刘家村，村子里的井干了3个月了，庄稼全死了。村长去县阳告状，说上游有人把水截了，县令不管，还打了村长20大板。上游谁截的水？不知道，但村长说，接水的地方有兵守着，穿着不是朝廷的号衣。难道又是京城里的大官？他们不只是囤粮，还在上游截水。
这场旱灾难道是人祸吗？老人家，很快朝廷就会给你们送粮。你们到底是什么人？表哥，如果他说的是真的，那这就不是天灾，是人祸。旱情是真的，但有人趁机制造祸端，让旱情扩大，一边自保一边谋利，也是真的。我们进城前途经汾河，我看过汾河新到水量，水位比往年这时候低了一半，但今年上游雨水并不少，不可能旱成这样。你早就开始准备了，表哥，你是不是什么都想到了？自己处理灾情还是第一次，道听途说倒是很多年。眼下我这还是纸上谈兵呢。表哥，妹妹佩服你，太厉害了。那表哥，你看我看到了什么呀？哎呀，破嘴，我怎么又没忍住，羞死人了！我看到了一个善良的小傻瓜，你心太软了，是优点也是弱点。不过你是女孩，大是大非不糊涂就好了。还瞧不起人，以后让你看看我的厉害。我也很勇敢的吧？你又不是没见过。见过，你最厉害。这还差不多，以后多夸夸我，我会更厉害。快走吧，早点查考清楚，早点见你。你呢？大人，米仓里就这些了。第一批跟着我来的赈灾粮3万担，不到10日就吃完了。账册拿来。大人，账册在府衙，不如回去再看。你现在去取，我在这儿等。是。孩子发烧多久了3天，没药。为什么不去药铺？药铺的药比米还贵。去买药。就说钦差叶大人让你去的，谁敢不卖，让来找我。这就是钦差叶大人。大人，救救我们吧！粮商把粮食藏起来了，有钱也买不到。对，周家粮行仓库里堆得满满的，就是不卖。来人，随我去周家粮行。是。让你们老板出来答话。哎呀，叶大人大驾光临，有失远迎，大人里面请。不必，你们粮行为何不卖粮？大人不知，小的店里早就断粮了。是吗？好，那若有余粮，便是你欺瞒钦差了。论律当下狱收监。不敢欺瞒。若不是欺瞒，那粮便不是你们的喽，便是苍天开眼自生粮食，赈济灾民的喽。叶大人，周家粮行并不险重，叶大人可知？普天之下莫非王土，周掌柜可知？社稷苍生，皆为天子臣民，你又可知？叶大人，小人没读过书，只知道忠心为主。废话少说，来人，开门！谁敢挡钦差赈灾？如违圣旨，则杀勿乱。钦差也不能草菅人命吧？来！钦差当见大人啊！既然周家粮行粮仓已空，那若有粮食，便是天粮，是圣上明德。按照上苍所赐，开仓放粮。还愣着干什么？周掌柜欺上瞒下，囤积居奇，违抗赈灾钦差敕令，刑杖20，收监入狱，日后再审。是。叶大人，饶命！小的也是奉命行事，这粮行也是京城里的大人的粮行啊，囤粮也不是小人的意思啊。谁说出来？奏明圣上，治他的罪。小的不能说。那你是罪加一等，构陷朝廷命官。自想想，眼下远水难救近渴。是保命还是忠心护主？小的全家6口说了就全没命了。不说你就有命吗？你派出报信之人也已落网，不如趁早交代。小人想想吧。大人，这是周家粮行的账本，按市价折算一下，结算与否，等我知会。诺，大人，君越之举是他背后之人，不可不防啊。我乃承恩侯府嫡长子，陛下钦差如何处事？我不明白。小人多嘴，大人自会处置。说说你吧，你又该当何罪？小人不明白，请大人明示。你在本地多年，
这些粮行跟你不熟吗？你看看这个，恐怕这是他们知道结果给你留的话吧。大人，臣下冤枉啊！这是他们的构陷之策，报复臣下呀！哦，是吗？那好，我信你。如果你吃里扒外，趁火打劫，我定当严查。如果你已经收受贿赂，最好把不义之财但于灾民购置粮食，我便饶你。大人慧眼，小人不敢有任何欺瞒大人之事，一定实心用事，配合赈灾。那便最好。今夜之事，恐怕灾情所及的县村镇很快知晓，我会上书朝廷，再拨钱粮。你退下吧，官仓账本留下，我要查看。你们什么时候来的？明宵雷厉风行，大将气魄呀！远远就在人群里看到你了。怎么，大理寺少卿是查案路过，顺便看我，还是另有事务？姑母让我以办差为由来平阳助你。我娘不放心我办事，那倒不是，是怕你事务太多，身边没有自己人。我来不是可以和你明暗配合吗？再说，我也想历练历练，跟你多多学习。区区数县灾情，何足挂齿？你权且当做游历地方吧，明日再议。这位是？说来话长，你且当她是我妹妹吧。哦，京晨，你还有这等雅兴？唉，大哥，你呀，依然还是从前的模样，否则也不会马失前蹄，大义殒命。谁在说话？可能他也听得见我的心声。我若多言，怕是连我这个亲妹妹也未必相信了。怎么了？我就不能有个妹妹吗？如实告知，姑娘，你究竟何人？大哥听得到我的心声。大哥，我是你妹妹，京城表哥会向您如实讲述。表哥，今日我们查考灾情，我实在是乏了，先回客栈歇歇了。看来护大哥周全，一封书信真的不能解决。母亲让我们同来，果然有她的道理。她太了解自己的儿子了。若想完成赈灾，还能护他周全，仅凭我讲讲危险所在，并不足够。只有京晨表哥才能和我一同救下大哥。报告钦差大人，城内所有粮行都已经开仓卖粮，没有粮行再囤积粮食，闭门不卖了。果然要杀鸡儆猴才行。但粮食几乎立刻收空，明日城内官仓民仓皆无粮食可用于赈灾了。还有大批灾民陆续涌入平阳城，期间赤贫灾民居多，5000购粮者不计其数。莫慌，本钦差自有良策。这是来时路上和今日查考灾情绘制的一份简图，记录了灾民流向、受灾区域、灾民大致数量等讯息。眼下平阳府受灾最重，但因朝廷赈济聚集此事，流民正在络绎不绝涌入。我到此地数日，灾情状况尽数了然于心。那便最好。夜已3更，我先回去休息，明日再议。表哥且慢，方才衙役所言，表哥可有应对之法？看来只能封闭4门，将施粥点移至城外了。明日一早命各地府衙受灾州县也先封闭城门，将施粥点移至城外，饥民便可转至各地城外。表哥是怕民变，总不能灾情未灭，民变又起吧？那表哥可是出师未捷，便要撤职查办了。我先回去休息，明日再议。见到大哥冷断，心中不悦，让他接受我这个妹妹，尚需时日。只是见他刚愎自用的模样，有些气恼。明宵能得皇上器重，委于此任，自有他的才能，也算不得刚愎自用。明日你我与他详谈过后便知。也罢，但愿他听得进去，也能做得周全吧。还有你，我怎么了？赶紧写奏咒啊，参那个修仙的怪物。好，好，好，我是一刻不得休息啊。我给你研墨。月儿妹妹，这事儿朝夕间岂能办好？要先书信父亲，待我们回了京都，再从长计议。父亲大人安，儿臣多官爷，为何只见周鹏不见粮食啊？我只知钦差大人命令移周鹏到城外，
不知何时送粮，尔等远远等候便罢。多日来只得米汤数碗，何日可让我们重回香舍？等待便是。我又不是钦差，我怎知晓？钦差大人，城内饥民大多已驱至城外，只是仍有灾民络绎不绝聚集4门之外，若不能尽快安抚，恐生民变。但愿大哥今日能听得表哥良策。表哥，昨日劳顿，我情绪不佳，今日还望表哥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，解当地灾情。若如此，我有一策3计，明宵3思后行。一策为散，通告灾民各回乡里，1日内便可去各镇领取赈济，让女人带着孩子去，让里长造册各村各镇人口，按数发放，以春荒10日计。听表哥说完吧，我的亲大哥。赈济需灾民以秋收余粮分3年偿还，其余流民另作处置。3计：1为借，2是调，3为筹。解此局唯有3计：借、调、筹。借富甲粮款3年税偿，调外省存粮，解禁地之急；筹香山捐资，广购外粮，另除兵卒，重兵户粮。先定口粮，后结账簿，集结医者，严防大疫。察节水之源，展贪墨之力。如此，纵然朝廷粮迟，我等亦能稳住大局。待春麦成，灾厄自解。表哥，赈灾8法我也自有熟读，你这些办法我也想过。可是说句不中听的话，纸上谈兵啊，没有粮食，灾民怎么会走？兵不厌诈。等会儿你就安排粮袋里装上沙土，脚夫车队4门而出，官兵护卫，谁敢泄露天机，就地正法。是以密城予以限制，饥民疏散为首要之事。跪了跪了，表哥请受我一拜。大人，平阳府和周边几县钱庄富户派出代表求见大人。昨夜你杀鸡儆猴，这些视财如命的铁笼药，怕不是来主动上门弃车保山的？你是说他们来给灾民捐款？这不正好，筹钱筹粮。明霄，你可是钦差啊，你可算过，若是买粮需要多少银子？大约100万两。那便好，看看他们能筹措多少吧。各地乡民回乡领粮，府库充裕，不必惊慌。启禀大人，商会为大人分忧，捐赠银钱1万两，粮食500担。诸位美意，我替灾民先行谢了。只是僧多灯少，不知各位还有良策？小人请大人明示。王先生，去取历年税收账目来。当前山西春荒，非久旱常灾，各地灾民仍有春苗在野，不过就是2、3个月空档。你们这些本地富家久享天恩，就拿着区1万两银子报答吗？伸手向朝廷、向圣上要钱要粮，你们好意思吗？我也不为难大家，各自量力而行，借给各地州府银钱粮食，登记在册，以官家定数取利，为期3年。这一笔总需100万两，你们各自分算下去，3日内送到各地。大人，我们都是小本经营，力保恐一时难以筹措呀。是吗？可我看各位身着华服，比我们京城里的官差所用面料都好。这样吧，既然大家都有难处，我也不勉强，请王先生带着100余名账房先生到各位商户那里查算一下，究竟有多欠。若是历年诸位上交国库的税银与账目不符，补齐一个，以充府库银钱用于赈灾。不过，若是查出问题来，也当按大钱国律罪。此法可好啊？大人息怒，我们这就回去安排。谢过各位了，取之于民，用之于民，方可生生不息。望各位深知此理。是，大人教诲的是。告罪！厉害！一借一筹，尽在掌握。借的得利，捐的抵税，他们不亏。以查账补税要挟一下，都得就范。只是你让他们按照偷税漏税的分例捐赠，这可是要了他们的命喽。只怕这一法之后，我回京就要被弹劾。你也知道啊。放心吧，我们就是来护你平安回家的。月儿妹妹，大哥可还行？妹妹受教了，只剩下调粮了，又当如何？周边几省的巡抚大人可未必那么好心。我离京前已经跟父亲谈过，河南储粮充裕，
可调用于我们。不过说好的是完璧归赵，当年就还，当年就还，这怎么可能？我另有妙策，稍安勿躁。想当你一口粮食还真的有点难啊。我懂了，刘敏，我也知该如何处置。一起说说看。以攻代阵。绝地放水，任何人敢阻拦，就地正法。尔等何人？国舅爷家的田也敢擅闯？水坝绝了，你们担当得起吗？你刚说这是谁家的田？怕了吧，国舅爷，当朝圣上的国舅爷，皇后的亲大哥，二皇子，未来皇上的亲舅舅，怎么的？可是不曾听说皇上在此地给国舅爷家有过封赏，难不成这田是私买吞并的？什么私买吞并？我听不懂，你们赶紧走，别跟我这里摆官威！今天谁要敢动手，都别想活着回去！放你娘的屁！还敢威胁钦差！先把他绑了，谁敢上前阻拦，一并带走。若起冲突，伤了性命，按造反处置。抓紧缰绳，我在后面。这副面孔，这般身手，爱了爱了爱死了！死罪，别凑过去！这好吗？不对吧？我要继续装傻，干脆装晕吧。父母若是知道了，恐怕要责罚我了。父亲更是会不让我跟表妹。没事，就是吓了一跳。刚才多谢表哥救我，没受伤吧？不好，难道表哥是在此地受伤遇袭吗？表哥此行恐怕有性命之忧，母亲让我同来便是为此。你怎么知道？我会卜卦。他们真是目无王法，今天我恐怕要大开杀戒了。擒贼先擒王，先把那个领头的按了。所有乱民尽数带回，绝地放水。恐今日之事，不等我们回京，国舅那边就要给我们使绊子了。管他谁是谁，就袭击钦差之罪，我看他也未必敢认。大哥无恙，是不是这一趟的危机就此化解了呢？月儿妹妹，娘为何叫你与表哥同来啊？吾有未卜先知之能，预感你此行赈灾会死于山贼诱捕，还有一伪善女子欺哄大哥，才会让大哥落入贼人之手。母亲便让我来以应变数。何来？嘘，表哥还不知道我的能力。你们俩干嘛呢？看看我的好哥哥，怎么了？不行吗？慢点儿，等等我！粮到了，粮食到了。有多少？大约有1万斗。只有1万畝，500畝够1万人吃1天，1万畝也只够20万人1天分发。算上昨日筹措和借来的粮食，几十万灾民全分下去，充其量2天就又没了。银子已经不缺，缺的是零花钱。百姓还要逃荒买粮，所有粮食不要分发，先统一告知各府县，除了必要的保证饥民生存的施粥之外，统一按照1斗180文售卖。卖，钦差大人，这粮不是赈济所用吗？饥民所需粮食本就不足，还涨价卖，城里买粮的百姓恐怕也要横生祸端了。你安排照做便是。
让人去其他粮食充裕的附近州县放出风声，说我们粮价居高，供不应求，让其他地方的粮商赶紧来赚一笔。此法若行，灾情可减。求人不如求己啊！河南借调粮食给我们，还是舍不得啊。周家粮好，平价收粮了，快去，快去，去晚了就没了。不好，李笑，我们现在手中强粮是否已经够用，足以平息灾情？够是够用，只是借调的都要还啊。我猜这周家粮行背后的人也是国舅。我们涨价是要吸引外粮运来，再拉低价格，回购粮食，减少总的赈灾开销。可他不配合，反其道而行之，有利不图，意欲何为？拆我们的台，阻止其他地方的粮商进来。这只是一步，更深的已经不是赈灾的事情了。只要粮食充足，平价售卖，这对灾民倒是好事。我们赈济所需，从外省平价购入后，再行分发给灾民，也可充裕，有所经营。可是你借的钱要还，支出越多，本地税收越重。你的意思是，我们得罪了国舅，他已经开始布局害你了。如何害我？眼下可见，粮食充足，灾民繁乡，这差事我已经办妥了。你再算算，去除朝廷调拨、民间捐赠、陕西调运、河南调运的粮食不算，单镇向本地钱庄借款100万两购买粮食，这一件事就够惨。可是赈济粮我们并未全都送给灾民，也有失出的。流民和无力购粮的人也以工代赈，修渠筑堤，他们可以用所得银钱自购粮食，这钱是可以还上的啊，无非从另一笔河道修缮款项里挪过来，加上点利息，最后还是朝廷拨出的款项，周转一圈。账目等于是灾次用以后的收成，偿还灾年的删减。但是这里面我们迫于时间紧迫，还没向朝廷奏报，这不合官制。如果能减少支出，我们也可以将功补过。但眼下支出不足，国舅那边又平价售，我们抬高粮价的举措就成了罪证。表哥，咱们平息灾情，怎么倒成了趁火打劫的恶官？官场本就步步惊心，是我大意。我们眼下不必再用计策，只需平价购粮，按部就班进。今日办妥，交接给本地官员，即刻回京面圣，负荆请罪。我们没做错什么，何必自罚？唯有如实禀明圣上，方可躲过此劫。圣上自有公断。我还有一事不明，这一招国舅固然阴狠，但若是真治罪于我，可是满门受罪。他何故因为些土地钱粮下此狠手呢？你父亲与他其实也不算正敌，恐怕这一下不只是冲着你。说你百密一疏，恐怕真是如此。走吧，我们把事情办完，马上回京。月儿妹妹，我们急着回京，恐怕游山玩水，只能以后再议了。月儿明白，你和大哥能安然无恙最好。妹妹，我这一劫多亏有你相助，才能化险为夷。大哥是想问家中还有谁会有灾祸吧？不知二哥那边如何？我们离京多日，刻骨又近在咫尺，希望二哥躲过了电视，也已经化险为夷了吧？还有其他吗？我所知也只有这些，关于表哥，几乎一无所知。有事起奏，无事退朝。儿臣有事启奏。